每逢佳节倍思亲，每到中秋要吟诗。好，今天阿达就为各位吟一首李白的夜诗，开始了，掌声呢？夜诗，作者李白，朗诵阿达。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下霜。举头望明月。低头思故乡。夜到了窗前去，坐在绿榻旁，朗诵阿达狗。月亮边头有眼月亮高，以为是老天爷落的雪珠，抬头不觉去月亮低头。